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日本东京的奥运7月23要来开幕。出发进前，奥运代表团授旗的典礼用线顶视神的方式来举行。总统蔡英文亲身来高雄来授旗。这个世界羽毛球的球手戴资颖甲鞍马王子李智凯代表选手来接受到20万块的加菜金。总统嘛，请大家做伙帮咱的国手来加油。 授国旗。蔡总统落南高雄去授旗，因一年2020东京奥运23要举行，咱的选手透过视讯参加授旗典礼。象征加菜金的大支票。由世界羽球球手戴资颖甲鞍马王子李智凯代表选手接20万的加菜金，就要出来去东京参加奥运。那行李呢？总统特别讲，政府替代选手准备装备箱，即摆装备增加防疫物资、酒精、吹烟等等的物件。 要确保选手、教练甲职员健康甲安全，已经是第3摆要参加奥运的戴资颖，就希望讲会再摕到头一面的奥运的金牌。不过真有可能去拄到泰国的高手伊瑟农。我会非常的努力去争取胜利，因为我觉得8强之后每一场都是非常的困难。 2016年里约奥运出来前，李智凯练习时有受伤，这摆奥运敢准备好啊？16年是自己去参加奥运，所以当时其实比较孤单。这次有多了队友的动力，所以我相信大家可以凝聚这力量，一起向前冲。在奥运期间，我相信所有的国人都会锁定电视跟网络的转播，我们也会当你们的啦啦队，加油，加油，再加油！ 咱国摕到东京奥运18项运动奖类66色的参赛资格，伫疫情下比赛，这选手都要更加小心细致。代表团打算伫19要飞到日本，就希望讲所有台湾人拢做啦啦队，替这选手加油。